好，各位，今天的话来到大家最爱的 Kamen Rider Geats， 但是它1000年后的形态。这个形态就是我们的 Kamen Rider Geats 1000年后融合了管理员系统的终极形态，好不好？哇，很帅，很帅，很帅，有没有？完全金色，看起来非常邪魅的一个狐狸啊。不得不说，原本白色皮套看起来很神圣，但是换成金色时，就是感觉就是敌方了，你知道吗？不得不说，基本上这一部剧场版，我先说讲，我真的会爆雷一下。如果不想被爆雷的话，你可以稍微先挑后面这个描述，或者是说先看完再回来看这个，好吧？因为玩这个一定是会破梗的啊。在日本评价，我记得好像非常之高，我记得好像是满分5分，然后4.1，非常高的分数。有一半是他本身打的都就很精彩啊。但是我要先说讲啊，其实那部剧本身不差，好不好？我觉得不差，我只是觉得应该是厂商他们太想卖东西，好吧？就是卖的很夸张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他把路巴拆成2集，就是拆成男主角与未来的自己，然后牛牛自己一个篇章，我可能觉得这样比较好，因为它双线叙事，片长又不到1个小时，所以就变得整个超级大混乱，不知道出了什么问题，好不好？因此呢，整体我觉得稍显可惜啦，也让这个金狐本身就变得没有那么的酷，那么的炫，那么多人想买了，好吧？可能官方他们一直想要推白狐啊，毕竟现在白狐要出 PDX 版也蛮合理的啊，但是总归还是让我有点小小不满意啊。明明认真写就可以写像是 Fate 的 UBW 未来的自己否定过去的自己那种感觉啊，但是小可惜啊，小可惜。那我们有谁在帮他做个解析篇章好不好？这个道具的话，除了他前面这帅帅的封面之外呢，它上面这边有没有还有他的道具拆分开，哇，新的 ID 卡，然后并且还有我们的 Geats 侧面的话它会长这样。我觉得它这可能是本来放通贩啊，因为毕竟后面有这个啊，所以呢后面就没有大图，稍微可惜。但没关系，我来稍微打开吧。来各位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管理员狐狸它专用的一个道具，好不好？基本上就是换色，好不好？都有黑狐了，再多出个金狐好像是蛮合理的，然后多贴一个身份，看起来就非常之帅啊。基本上它唯一新规点就是 ID 卡针，但是 ID 卡针其实也不算新规啊，这真的是拿之前黑狐呢去改的。不得不说啊，这一次这个金色虽然说有点屎黄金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可以接受啊。我觉得他们在这个金色上感觉是有在进步的，基本上你会发现整个 ID 卡就完全金色的啊，感觉应该超不透光，但是还蛮帅的。然后并且中间这边你会发现它这个狐狸啊，用黑狐那个图像去改，然后并且改成金底加白边这样，蛮帅的，蛮帅的，看起来其实蛮有神圣感的，好不好？但是 ID 卡这边没有多加语音，有稍微可惜一点啊。我本来以为会多加一点的，毕竟它是魂线的东西啊，而且又加上价格真是有一点贵。最后一个话就是我们管理员狐狸啊，我这样通称比较快一点啊，毕竟在剧情的设定上。然后呢，基本上就发现这边的话是采用黑色做一个设计啊，跟他们的红边白底形成鲜明的对比，好不好？完全不一样，看起来变得非常邪面，非常强悍，有大 boss 的感觉啦。我觉得他们这次其实也是想把它塑造成大 boss 的感觉。除了这很酷的黑色之外呢，基本上其余基本上都是属于那种塑胶橙色的金啊，但它至少在这个金里面有加一些亮粉在啊，所以呢，其实看起来还行啊，还行。我不敢说好，因为要好一定是要涂装成金色会比较漂亮一点，但是整体不涂装情况下，我觉得还是勉强可以接受了，还不错，还不错，还不错，有没有？整个金狐啊，多亏它这个亮法，所以它这整个其实如果你有照光，看起来整个都是亮亮的，好不好？蛮赞的啦，蛮赞的，跟我们的之前的白狐的感觉是比较不一样。拆开之后呢，基本上我们就看到内部的一个狐狸啊，哇，这边内部的狐狸其实图段也是很多你发现，基本上除了黑边之外，这边还多一些白线条，去临摹出类似那种比较科技感的一个设计。毕竟他们这个骑士属于人造骑士，虽然说它是创世之神，它有未来高科技感哦。然后呢，另一侧的话它会长这样，它的声音的话一样是绑定在这一侧，基本上它的开机是没声音的。然后呢，它这边下面有 Mark 3耶，所以到时候在这个形态下是不存在 Mark 3的，我跟大家说明一下。哇，超有科技感呢！整体感觉是已经来到未来的感觉啊，我自己觉得，毕竟已经经过了1000年了。赞！整体这个音效上，我觉得还蛮满意的，好不好？跟我们之前的 Geats 的风格是完全不同风格，整体就是比较邪魅一点啊，一点点。OK， 因为有鉴于剩下部分装都跟我们之前白狐差不多，黑狐也开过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使用这个马上进行一个変身。
来各位，这样子我们强化完的 Geats 变身完毕，好不好？不错，哇！整体而言呢，它相较于之前的 Geats 来讲，虽然之前 Geats 其实蛮神圣，但是这一次的 Geats 除了保留原本基底的音效之外，它其实基本上还融入一些就是剧院的元素在里面啊，所以看得出来，在未来上它应该是跟就是营运方打着合作啦，或者它本身就变营运方。我自己觉得整体就比较剧院化一点啦，但是也不是不好啦，只是听起来比较邪恶。而且他们这一次配的，他们就是感觉有点故意想要把我们的 Geats 变成就是坏人啊，算是同一个，变成黑金色之后呢，哇，看起来真是不同凡响哎，不错。跟白色比起来，那个神色感就是差很多啊，就是你第一眼会觉得他是坏人啊。然后呢，我们这边再玩一次给大家看一下，而且这边跟大家说明一件事情哦。你会发现它这个真是完全不透光，好，感觉他想要跳脱这个摇原本既定的印象，我自己觉得，所以他们采用时胜好像也是蛮合理的，就是看起来比较强悍一点。有没有？真的听起来音效跟之前过往真的差非常之多。你会发现，刚才前面那是剧院的一个认真音，未来的他就像真的是剧院的，我自己觉得。这边就没有新的音效，都一样。跟之前印象完全不一样，终于这边发红光，看起来太邪恶了吧？不错，看起来跟原本的 Geats 真差非常多。所以呢，其实这边你可以听出来，它跟我们的 Lisa 那个很像，跟我们的剧院腰带很像。这边这个 Geats 的话，有点像是可能后续自己亲自掌管营运啊，然后变成这样的一个状态。所以呢，我个人觉得应该是可以这样解释啊。但是我还是说，因为本身它篇幅真的没有很长，所以这一部分它也是没解释啊，跟大家说明一下。只是我们真由产品这边稍微推论一下而已。但是听起来真的很有大 boss 感，就是了非常帅气啊，不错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必杀技的部分，我们也稍微听一下。听起来真的感觉那种整个东西飞来飞去的感觉啊！哇，多个老鹰哎，仿佛是要捕食任何的猎鹰啊！哦，这真的超带感，我喜欢。不错，整体音效听起来是更加的神性啊，蛮赞的。然后呢，再来是另一首，我们稍微听一下好了。另一侧的话就是常规必杀，就是我们平常玩到那一套，因为它音效都大在变化，所以你必须推这边的推感才可以玩到新规的音效，好不好？但是不得不说，我觉得新规程度是真的很有诚意啊，无论是在待机音，还是在转变时，必杀音、必杀待机音，全部都有大更新，我觉得这个点非常之棒吧。其实我当时拿这个，我就害怕说，它会不会跟原本的 Geats 非常相似？就开始我想多，好不好？看出来这个东西会再版也不是没有道理啊，因为呢，这是太多大量的新规，不再版一次真的说不过去啊。对，这个项目目前要再版，好不好？假设你这一期没跟到的人，下一次9月份还是10月份应该还会再进一次啊，所以大家就不用紧张，好吧？如果假设你很喜欢这个未来的 Geats 的话，还有一个，以上是我们近期应该可以算是 Geats 最后一个产品了吧？再下一个就是 PDX 版本的 Mark 9，那个话真的是很扯哦，没想到今年可以这么的快，看 Geats 的销量有多好了，好不好？然后这一次这个 Geats 的话，因为有建议他是本人变身啊，所以我个人觉得也是必收的啊。只是他加入剧院腰带确实是很新潮，但是感觉就是失去了本身 Geats 的一点神性啊，我自己觉得，但是还是蛮帅，还是蛮帅。整体的音效啊、必杀技上，我觉得都是非常有诚意，而且外观的设计上，虽然说都是同模换色啊，但是拿着新的 ID 卡，还有整个形式设计啊，我觉得都对得起它的价格啦，不错啦，至少它在音效设计上面算是非常之用心，所以呢，整体还是非常之特。如果假如你真的很喜欢 Geats 本人的话，就是服饰音效使用的话，这个绝对是必收的，好吧？好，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 Kamen Rider Geats 未来的它的一个形态，好吧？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支影片，如需要钱包都没有小姐，拜拜。